家里的电饭煲不通电了是怎么回事？今天客户拿了个电饭煲，咱们给他插上电，看到吗？没有任何的反应，说明咱们这个电饭煲就是不通电。咱们该怎么检修呢？其实这个问题非常的简单，相信你今天只要认真看完我的视频，下一次你家电器遇到同样的问题，你在家一样能修好它。首先我们还是要打开这个电饭煲的后盖，切开之后咱们需要找到的是电源板，这个电源板在这个前边，那咱们还需要把这个底座给它拿掉，也是4颗螺丝啊，把这个4颗螺丝先给它卸掉。切掉之后咱们就看到的电源板，像咱们不通电的这种故障，咱们一般只需要检测咱们这个电源有没有到电源板上就能确定问题。咱们拿来万能表，把它打到咱们的交流电压250伏档位上边，然后测量这两根电源线输入单就是这两根，看它有没有220伏的电源输入很显然咱们这个是有电压输入的啊，表上显示的是220伏，那就说明咱们前面的线路和保险丝都是没有问题的。这里有220伏输入，那就咱们电饭煲不通电，那就说明咱们这个电源板出了问题。这种怎么维修呢？其实咱们如果要修的话也比较简单啊，咱们一般的只需换掉这个电源管理芯片和一个线流电阻就可以解决问题。虽然我知道这个旧板怎样维修，但是在正常的维修中我们一般是不会去维修这个旧板的，除非咱们新板买不到。为什么呢？因为咱们买一个新电路板它的成本并不高，更重要的一点是我们换板的话它质量更可靠，知道吗？比方说咱们今天维修这个电饭煲，给你修旧板的话收你50块钱，如果换板的话收你70，中间只相差20块钱的差价，但是我给你维修的当时你省了20块钱，后期可能营运3个月5个月又出现问题了，还需要花钱来维修，并且把我自己的口碑也搞坏了，还不如你直接一步到位，然后多用一段时间，其实算起来是更划算的。所以说我们本着为客户考虑的原因，也是直接换新电路板啊。换新电路板其实是比较简单的，咱们有一点基本常识都能换好，咱们只需要把旧板上的所有的线都给它拔掉，然后按照原样给它插到新板子上之后，基本上就可以了。现在咱们所有的线已经接好了，咱们再把这个电源插到插座上面看一下，现在咱们面板已经有显示了，咱们按功能键也是起作用的，说明咱们这个电饭煲就维修好了，是不是很简单？